扎赫拉的咳嗽声不断，他的病情变得更加严重了。霍贾特给予他耐心的照顾。奶奶法蒂玛来到家里，看望扎赫拉母子俩。看得出来，奶奶非常疼爱普里亚。普里亚和他生活了很长一段时间，那段时间是很珍贵的回忆。奶奶对普里亚的感情非常深厚。有了外婆的陪伴，普里亚显得更加幸福了。扎赫拉的身体不好，需要做肾脏移植手术。奶奶给予了他们母子俩很多的关爱、照顾和支持。霍贾特给厨房的墙面做养护。伊朗的气候很干燥，他每天都会给墙面做养护，防止墙体开裂。这段时间，霍贾特一直忙于为一家三口创造更加好的生活。扎赫拉在厨房冲泡红茶，一杯热腾腾的红茶是他们招待客人的基本之道。这也是扎赫拉回来生活后，奶奶第一次来家里拜访。奶奶居住的村庄离这里不是很远，互相上门拜访还是很方便的。奶奶很疼爱普里亚，她对普里亚的照顾依旧无微不至。奶奶给普里亚换上干净舒适的裤子，让普里亚随时保持干净整洁。扎赫拉又给奶奶端来了水果。扎赫拉得到奶奶很大的帮助和支持，他一直铭记于心，奶奶就是他心中最大的依靠。在外婆和普里亚伸出手的那一刻，普里亚显得很开心，他也伸出自己的双手，想要外婆的怀抱。这一刻还是很温馨的，有了外婆的陪伴，普里亚不再那么孤单了。他们开始慢慢给普里亚锻炼腿部的力量。这段时间，普里亚的成长有了很大的进步。今天奶奶来家里拜访，扎赫拉的心情很好，她的脸上一直洋溢着开心的笑容。奶奶对扎赫拉充满了担忧，扎赫拉的身体不好，这是奶奶非常担心的问题。扎赫拉准备了焖米饭和烤鸡肉招待母亲，这些都是当地人餐桌上经常见到的食物。霍贾特首先给奶奶盛了一碟焖米饭，他对奶奶还是很尊敬的。奶奶的饭量不是很好，他倒出来很多焖米饭。奶奶一个人生活的时候，她吃得很清淡。他们安静地坐在一起，享用美味的午餐。有奶奶的陪伴，扎赫拉的心里觉得很踏实。吃了饭后，霍贾特开着卡车踏上前往城镇的路程。他要去购买建筑材料回来，因为厨房缺少建筑材料，建造的工作只能被迫暂停。把材料买回来，才能重新请师傅回来帮忙建造。村庄离城镇的路程遥远，从城镇回到家，估计已经是傍晚了。时间来到第二天，霍贾特和普里亚进行温馨的互动。他很喜欢小孩子，也很会哄小孩开心，他们都很享受彼此陪伴的过程。扎赫拉手持扫帚打扫客厅的卫生，他很爱干净，每天都把家里整理得井井有条。奶奶法蒂玛已经离开，家里只剩下他们一家三口。扎赫拉的咳嗽已经越来越频繁，从德黑兰回来后，他就一直咳嗽。扎赫拉的身体虚弱无力，抬起普里亚的摇篮都显得很困难。但是他并没有停止打扫家里的卫生，他一直在挥舞手中的扫帚，直到坚持不住的时候，他才靠着墙角坐下来休息。扎赫拉的身体不好，他需要适当的休息。霍贾特看到后，他连忙过来看扎赫拉的情况。霍贾特说：“你的肾脏会痛。”他让扎赫拉休息，不要干活。他把扎赫拉扶到摇篮旁，让扎赫拉躺在这里休息。普里亚一直都很乖巧懂事，他一个人静静地躺在地上，不给爸爸妈妈增添麻烦。霍贾特安抚了普里亚的情绪后，便拿起地上的扫帚，
打扫客厅的卫生。霍贾特还是很勤快的，他并不是大男子主义的人。扎赫拉躺在地上，咳嗽声依然不断，他的病情已经越来越严重。霍贾特一边扫地，一边和普里亚进行互动。他叫普里亚去看看妈妈。霍贾特还自言自语地说道：“医生说扎赫拉应该做手术，他们需要做肾脏移植手术，但是目前还没有找到合适的肾脏。”扎赫拉静静地躺在地毯上，他显得很虚弱和无助，咳嗽也没有得到好转。好在普里亚很乖巧，这也是扎赫拉最欣慰的一件事情。霍贾特把家里打扫干净后，他来到厨房，准备给扎赫拉清洗一些水果。厨房里有橘子和桃子，他们家的水果供应很充足。霍贾特把橘子和桃子清洗干净，他抱着普里亚熟练地削去桃子皮，把桃子切成小块。扎赫拉的咳嗽并没有得到缓解，霍贾特叫他起来吃一些水果，但是扎赫拉并没有胃口吃东西。看着扎赫拉如此的难受，霍贾特的心里也感到很难受。霍贾特耐心地给普里亚喂了橘子。这几天，他们开始给普里亚添加水果，水果的营养很丰富，吃水果对普里亚的身体有很大的好处。霍贾特本来想给扎赫拉制作美味的食物，让扎赫拉补充身体的能量。扎赫拉说他还不想吃。霍贾特把扎赫拉的药拿了过来，扎赫拉有一袋子的药，他一直吃药控制自己的病情。霍贾特按照扎赫拉的吩咐，把一颗药切成2半，现在只有吃药才能缓解病痛带来的折磨。扎赫拉起身把药吃了下去，随后又躺下继续休息。扎赫拉还很年轻，希望吃了药下去，他的身体能得到一些恢复，也希望在找到合适的肾脏之前，他的身体不要出现什么状况。普里亚一直趴在妈妈的身旁，现在他就是妈妈最大的心理安慰。这段视频是昨天的视频，今天他们家的视频又断更了。本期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